欢迎欢迎欢迎，您就是大名鼎鼎的旅行者，还有最好的伙伴派蒙阁下。哇，你怎么知道我们的名字？岛上的贵客我当然知道，因为我……你？我就是大名鼎鼎的木叶剧团团长。虽然你说自己大名鼎鼎，可是我们没听说过你啊。没关系，现在两位已经听说了。经过紧锣密鼓的筹备，我们的舞台剧《王女执剑记》就要首演了。演出一共五幕，每幕分为上下两场。贵宾们来的正是时候，马上序幕就要开演，请您就座。后台还有些事情需要处理，且容我先行告退。木叶剧团倾力打造的舞台剧马上开幕，请您欣赏。听说人的梦想和金子一样宝贵，恶龙来到王国，准备吃掉所有人的梦想。彼时，国王正和公主争论晚餐究竟吃草还是吃肉。啊，为什么不能两个都吃呢？公主最忠诚的侍从在一旁想到。可她不过是个无名小卒，她的想法无人关心。就在这时，恶龙突然登场。金子一样的梦，不知好吃不好吃。咻，王宫的地面凹凸不平，害我着陆险些摔倒。哦，很好很好，小小的人儿，大大的梦，看来能饱餐一顿。恶龙，为何来到此地？恶龙，小人真没礼貌。像我这样有着远见卓识的龙，当然应该被称为善龙。同族都贪恋财宝，而我找到了比财宝更宝贵的东西——人的梦想。无论空腹或是满腹，人类都能在脑瓜里塞满梦想，真是奇妙。人的梦想比金子更宝贵，人类这样说。我今天倒要看看，这比金子更宝贵的东西，究竟能否使我饱足。饥渴叫我目露凶光，我已迫不及待，想要品尝。小小的国王，若你珍惜自己和家人的性命，就按时奉上牺牲吧。你那凶星般的双眼，难道只是装饰，无法辨清懦夫与勇士的分别？崇高与梦想是我毕生的追求，岂会因为微不足道的威胁而轻易舍弃？离去吧，恶龙，王国不会让你一分一毫。哦，小人勇气不小，但善龙劝你好好思量。牺牲与灭亡，孰轻孰重，权衡以后再做裁断无妨。我且去城郊一番好觉，日落之前我要尝到佳肴。你若不语，我便自取，届时大殿就是食肴，王宫就是饭堂。
我会好好保存。恶龙离开了王宫，飞往城郊稍事休息，等待享用国王提供的正餐。正气凛然的国王全无屈服的打算，准备集结部队征讨恶龙。为了守护王国，我将亲自讨伐这吞噬梦想的恶龙。孩子，你对自己的身份太不了解，你是公主，怎能如此任性？战场不是你的归所，王宫的闺中才是。是什么让您出尔反尔，忘记您曾经的教诲？不要放弃崇高和梦想。我是公主，亦是战士，与王国万民理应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而今恶龙压境，我又岂能枯坐高堂之上？你是战士，可你更是公主。便是寻常人家，又有哪个父亲忍心女儿步入险境？更何况不过数年以前，你还……陛下大可宽心，有我在，此行必定维护公主周全。可你既无功勋，又无声名，叫我如何心安？罢了罢了，待我召来王国之中最负盛名的勇者，与公主同行。王国之中最负盛名的勇者有三，个个都武功轩赫，身怀绝技。三名勇者在殿外等候，随时准备依次登上殿堂。伟业的缔造者，名震寰宇的勇士侍从甲，他的战功车载斗量，他的冒险万人传唱。王国之中除了龙喟之人，他的大名还有谁人不晓？朋友，你还没听过我的功绩，那你现在一定要好好听我讲。王王举棋不定，过分谨慎的测试侍从乙，但却屡次遭逢大难，屡次化险为夷。有人批评他瞻前顾后，有人称赞他谨慎周密。能够智取，何必硬碰硬？要想出妙计，当然不在一朝一夕。你说我害怕，我也身经百战，你可不要将我小瞧。屠龙宗将驾轻就熟的老手侍从丙，屠龙跟切菜一样轻松，难道只有我这样觉得吗？说着，宗将摆出力战的宝物，细细把每一段传奇讲述。你看，这宝贝披风来头可不小，其中故事说来话长。勇者都已就位，个个摩拳擦掌。我从没听过这样繁复的名号，不知道其中有什么讲究。用书中的名头为自己添彩，是王国近来的风尚。哦，看来是我愚钝，对这样的流行从未听闻。勇者们，欢迎！此行艰难险阻，自不必说，望各位凯旋。
以过去的胜利做担保，我承诺必将今日的成功也献给公主。由我随行，公主大可不必忧心，区区恶龙不在话下。小恶龙不足为惧，待我铺谋定计，定叫那恶龙不敢盘桓，速速离去。他们说的都在理，可惜这拳脚未必有伸展的时机。想我屠龙无数，声名远扬，那恶龙怎能不闻风丧胆，落荒而逃？于是公主携自己忠诚的侍从，与三位威名赫赫的勇者一道，即刻出发征讨恶龙。这个世界也在回应我吗？怎么样，旅行者阁下，派蒙阁下，请务必谈谈感想。看来还有改进的余地，得记一下。总之，未完待续，舞台剧还有四幕，将会在岛上的舞台上演。举剧团之全力打造的舞台，您一定不会错过。在中幕开启以前，中间的三幕，想先看哪出随您喜欢。三幕之后，就会开启中幕大决战，敬请期待。说是之后还有四幕，如果在岛上看到舞台的话，要不要去看一看呢？城郊湖畔有块宝地，微风轻拂，满目苍翠，怎能不叫人心旷神怡？恶龙飞飞停停到了这里，打算稍事歇息。在远处就像栖在树上的小鸟，里面的小人们是否已将我的晚餐备好？正午的地面被炙烤得发烫，也许我该换个去处，能把烈日遮挡。为了美味，我不远万里，风尘仆仆，对小人一番吩咐以后，现在饥肠辘辘，希望小人最好识趣知音，否则我的耐心就要消耗殆尽。恶龙于是在树荫处歇养，此时另一侧来了个商人模样的，行色匆匆，急急忙忙。生意还没开张就被大嗓门害得草草收场，真是晦气。我虽是行商，却也是远道而来，难道王国的规矩是这样把客人招待？这大嗓门的可真是个人物，想我从商多年也没见过买家如此离谱。贵了，他声泪俱下控诉我把他讹诈；便宜了，他又吹毛求疵，抱怨品质不佳。两次三番讨价还价，我还当他是什么鉴赏家，到头来竟然把我戏耍。原来他压根儿不想做成买卖，只是把购物当成挑战，不肯轻易言败。这边商人怒气填胸，迎面又来了一人火冒三丈。
莫名其妙的家伙死缠烂打，我本要追踪恶龙，哪有与他纠缠的余暇？身为冒险家，怎么可能放着恶龙不理？提到那莫名其妙的家伙，我就来气。我说不曾听过他的名号，他就不依不饶，好像我犯了什么大错，要把我声讨。不仅如此，还将我立骂，称我追踪恶龙纯属多管闲事，只是为了胜过他。恶龙，不要再躲藏，不要再做无谓的抵抗。听着声音，是他，肯定是他。旅途中的收获。小人也太聒噪，未见其人已受其扰，真是不得了。原来是名震寰宇的勇士，只看他抖擞精神追逐恶龙，甚至不畏炎炎烈日。看来是我声名广播，就连恶龙听闻也吓得失魂落魄。小人这样大放厥词，山龙可没法置之不理。啊，恶龙，让我好找，没想到你竟敢送上门来。乍一看小人气势汹汹，他的梦想何如？且让我一窥真容。恶龙为何一言不发？是我的梦想太过伟大，让他一时之间难以消化。高明的勇士正与恶龙对峙，公主等人终于赶到，生怕其中有什么差池。无名的侍从也时刻关注着战场，勇士的话语激得他斗志高昂。他无畏无惧的身姿让我心羡，唯愿我也有机会将自己的勇气展现。喂，恶龙，为什么不敢说话？难道事到如今才知道害怕？小人不用多虑，你的梦想看来膨大，实则空虚。吃是不吃，恶龙啊不，善龙只是在犹豫。好歹毒的恶龙，不过是与我为敌，竟然这样将我贬低。我将你视作可敬的对手，而你却使用这样阴险狡诈的计谋。我名震寰宇的勇士绝不会屈服于你的监制。恶龙，你让我不耻。勇士充满激情的演说，让平日受压抑的他也按捺不住心中熊熊的烈火。我早已厌倦了闺中的平安，何时我才能在最前线与战士们并肩作战？善龙不过嫌麻烦，懒得反驳。小人看样子是要将我逼迫。正餐之前吃的太多，可能有损胃口。不过事到如今，或许也不必再讲究。说着，恶龙将勇士的梦想一口吞掉，出乎在场所有人的预料。和善龙料想的丝毫不差，盛起来脆生生，只论口感，
倒是绝佳。勇士竟然如此轻易被击败，原来他并非真的勇士，而是演讲的天才。看来他的声名与能力并不相称，虚夸功名迟早会让本人受损。恶龙依旧没有保足，公主一行看着他飞离，不知去往了何处。我会好好保存。公主一行赶到城郊，是要把那恶龙追讨。忠诚的侍从走在最前，替屠龙宗将担负了行李，也没有一句怨言。自称身经百战的屠龙宗将瞧他不起，而他本人倒是不以为意。他自称屠龙无数，而我不过无名小卒，我只消替他把行李背负。这石钟之剑据称正是秘宝中的秘宝，只有天命的英雄才配得上。早知屠龙宗将战功赫赫，且看他如何用宝剑将恶龙降服。此时恶龙从天而降，在这城郊村落歇脚。让我好生瞧瞧，金色的梦想哪里找？恶龙啊恶龙，若你听过我的名号，劝你快把退路寻找。小人讲话忒无聊，全是陈词滥调，惹我发笑。见多识广如我，不愿同你计较，只是劝你好自为之。不要等我亮出真本事，你才大呼世上为何没有后悔药。小人本事不大，口气不小。你若真有什么本事，不妨让善龙见识见识。最尊贵的那一位也跟上了侍从们的脚步。将恶龙驱逐出王国的领土本应是我的任务。尊贵的公主，请允许我向那恶龙挑战。想我力战无数，宝物傍身，除那恶龙不是手到擒来？我准许。恶龙凶险，你当多加注意。我曾击败了盘踞在山谷的毒龙，从无数宝物中选择了最珍贵的一件。有了这件神奇的披风，任谁都休想找到我的所在。谁能猜到我在人群中混迹，只为等到奇袭的时机？善龙道你有何本领，原是徒劳无益的隐匿。莫非是胆小如鼠的小人早就想要逃逸，现在不过是御前演习？披上隐身披风，匿踪于人群，谁有一双慧眼能将他发现？恶龙竟敢将我声名败坏，堂堂老手怎会畏惧？两次三番劝你退去，恶龙果真是恶龙，实在是不识抬举。等我掏出杀手锏，你就知道追悔莫及。善龙反要劝你不要枉费心机，还有什么本领
尽可以快些施展。此处不便，我们去那边比试。恶龙听罢咧嘴，似笑非笑，没有多话，只是同意换了战场。这个世界也在回应我吗？转眼之间，恶龙就到了屠龙宗将指定的地方。公主与她忠诚的侍从也步履如飞，紧紧把恶龙跟上。要问屠龙宗将，他还在逡巡，不知是否在将策略酝酿。恶龙啊恶龙，屠龙宗将的手段马上就让你知道。我曾跨越冰原，攀登高山，深入秘境，击败了贪婪的孽龙，才得到了这把唯有真正的当世英雄才配得上的宝剑。恶龙若是识趣，就该速速离去，否则宝剑削铁如泥，便是龙鳞也恐怕难敌。哇，小人颇多算计，善龙却道不过枉费心机。我就在此地，不闪也不避，你们尽可以试试拔剑攻击。围观的村民哪里见过这等稀奇，几人跃跃欲试，想要一探其中奥秘。一名农夫上场挑战，只是不知他握惯了草叉的双手能不能握紧这剑柄。要论体魄，我也未必不如那些王宫之中养尊处优的家伙。啊，我自认力气够大，可还是拿他没有办法。农夫使出了全力，石中之剑却不动毫厘。而公主和她忠诚的侍从出于各自的考虑，将挑战的机会放弃。此前恶龙一直默默旁观，到了此时终于不再耐烦。哎，唇枪舌剑早已令我生厌，究竟要等到何时才能把小人的真本事品鉴？善龙劝你不要一再拖延，不如现在立刻拔剑。堂堂屠龙宗将，岂能听任恶龙摆布？哪有什么屠龙的老手，不过腾空说嘴的本事高人一筹。什么宗将令人耻笑，不信去问那孩童，就连他也能将你看透。难道果然如恶龙所言，小人之中的小人也能将甲胄之下的真心看穿？那就是歌谣中的恶龙，比想象中的更大，但我不会害怕。闪亮的盔甲为什么咔咔作响？他张着嘴为什么一言不发？虽说加餐不是我的本意，不过送上门的点心岂有不成的道理？说着，恶龙巨口一张，吞噬了屠龙宗将的梦想。果不其然，如我料想，早已腐坏的梦想可称不上理想的食粮。他的梦想就像烂掉的苹果，吃了也只能让我倒牙。啊，屠龙宗将竟败给了恶龙。看来力战无数，不过是自夸。
巧舌如簧也救不了他。恶龙飞离了城郊村落，留下失去了梦想的屠龙宗将不知所措。这个世界也在回应我吗？恶龙飞离了城堡，在城门处稍息。白日却不见守卫影踪，莫非是怕把小命断送？恶龙在此处休憩，不躲也不藏。不多时，公主一行便把恶龙赶上。忠心耿耿的骑士总是走在最前，因此第一个将恶龙发现。恶龙竟然如此张狂，我早与国王约定，绝不能让他靠近公主的身旁。启程时测试看起来信心十足，不知他是否有好办法将恶龙对付。传说他无论遭遇怎样的险境，都能化险为夷。鲁莽者往往因为冒失而吃亏，像测试那般，凡事小心谨慎，才称得上是智慧。此时尚未有万全之策，恐怕不宜将那恶龙惊扰。忠诚的侍从不敢大意，轻声将前方的消息向其他人传递。趁那恶龙尚在小憩，当下正是从长计议的良机。说罢，他小心翼翼地靠近，生怕恶龙被他的脚步声惊醒。测试所言的确在理，有勇无谋是作战的大忌。多亏忠诚的侍从早早把握了恶龙的行踪，我们这才掌握了主动。这不过是我的分内之事，实在不值得公主亲自称赞。可这世上，赏罚分明才是理所应当，本该属于你的荣誉，倒也不必谦让。测试没有跟上，他为何步履蹒跚？难道有什么琐事将他牵绊？他说自有妙计能平息恶龙引发的灾祸，那么也许是方案太多，反而难以定夺。无论他人如何议论，甚小示威的测试只是一言不发，愁眉紧锁。测试请看，恶龙近在眼前，如若有何妙计，还请不吝赐教。妙计啊，眼前情形与料想的相去甚远，修正计划还需要时间。只要能在傍晚前把计划拿出手，给你思索的时间保准管够。恶龙怎会突然开口？原来他不是真睡，只是假眠，好骗我们上钩。侍从乙顿时目骇魂摇，差点就要倒地求饶。只见他一边嘟囔着对不起，一边往城门方向逃去，没有半点犹疑。
旅途中的收获。公主与她忠诚的侍从赶忙去将侧室寻找，只留下恶龙在原地哑然失笑。当初国王推三阻四反而倒好，如今光是乐子就让我吃饱。公主任由忠诚的侍从去把遁逃的侧室找寻，自己返回将那恶龙看住。难道测试并不像他吹嘘的有手段？可现在我又该用什么计谋保卫王国平安？我们本可出其不意将恶龙突袭，当下却是恶龙在以逸待劳。测试猝然离去，慌不择路，我忠诚的侍从紧随其后将他追捕，而本该在岗的守卫也隐踪全无，城门大开竟无人守护。老城的守卫姗姗来迟，他面有醉意，走起路来步子却稳得出奇。要我说，美食美酒与美女，和平年代好不惬意。要我说，美食美酒与美女，和平年代好不惬意。高堂之上养尊处优的家伙，哪里晓得我们小族日晒风吹的苦心？什么恶龙，什么测试，全当是胡言乱语。我眼不明，耳不聪，手也抖，腰也痛，要论屠龙，怎么轮得到我在前冲锋？年轻的守卫虽多少受了前辈的熏陶，但保卫王国的初衷却没有变动。为了公主，我不能将那恶龙轻饶。测试胆小怕事，脚底抹油，前辈白日买醉也难当大任，只有我在危急时刻挺身而出救王国于水火。我这肠胃好像……难道是……不行，这可不行。他怎么跑了？我早告诉他不要乱吃东西，这下把肚子吃坏了。而且演出还没结束呢，难道要去找人来顶替他的位置？哎，守卫怎么跑掉了？演出还没结束呢。旁白说要找人顶替，不如我们也四处找找。啊，那边好像有真的守卫，要不我们去问问他吧。请问你看到剧团的演员跑了？我当然看到了。可恶，居然白白浪费这么好的舞台。要知道我可是……我也想参加演出，可是一直都没机会的。对了，那现在不是正好吗？这虽然看过剧团排练，可我毕竟不是真正的演员。可你是真正的守卫呀。逃跑的家伙可是正说的在危急时刻挺身而出，突然就不见了，那怎么行？守护观众们欣赏舞台剧的愿望也是守卫的职责，不是吗？可是这可是你梦寐以求的登台演出的机会呀，大家都还在等着呢，没时间犹豫了，我们快把他带过去吧。我想想，这场面我应该说，恶龙，接受我的挑战。
甚好甚好，且让善龙一观你有无真材实料。眼看一触即发一场恶战，忠诚的侍从方才从歧途返还。测试的行踪已经难觅，只愿血气方刚的年轻守卫不要轻忽大意。啊，我还是晚了一步，保护公主的职责本应由我担负。迟来者发出无用的感叹，而恶龙的兴致早已被点燃。年轻的守卫正犯了有勇无谋的大忌，恶龙将他的梦想吞下也没费多少气力。都怪我平日训练眼高手低，临到上阵才看清自己实力。虽然不够填饱肚皮，作为开胃菜倒是叫我满意。分量无法强求，味道却算得上可口。善龙掐指一算，餐前的余兴真不少，想来正餐一定更加美妙。就这样，恶龙对小人们的呼号充耳不闻，只是咂咂嘴飞离了城门。我会好好保存。贵客请留步，想必之前的四幕演出您都看过了，希望您看得尽兴。中幕的舞台现在已经开放了，激动感动后台还有准备工作需要推进，请原谅我不能亲自引导陪同，就让我们在中幕的舞台再会吧。眼看着太阳已然西下，弦月就要从东方升起，恶龙定下的期限就要过去，而我却没有达成此行的目的。富有盛名的勇者们轮番向恶龙发起挑战，到头来个个都无功而返。出发前我曾起誓要亲自将恶龙讨伐，如今我却不禁担心这誓言是否会沦为令人耻笑的金夸。公主正为了使命发愁，作为她最忠诚的侍从，我该主动为她分忧。我的名号不值一提，承蒙公主错爱，才在王宫之中有了一席之地。那些勇者的事迹我知之甚少，但公主的为人和平日的勤勉我怎会不知道。还请公主不必妄自菲薄，不妨在此将勇者们的为错仔细考察。你的话语的确有理，且待我将他们的言行逐一回忆。公主回想，是谁外强中干自视甚高，是谁徒有声量却无功劳。我自称勇士，名震寰宇，却被恶龙看破，其实眼高手低，不自量力。我并无与强敌对峙的实力，但这脆弱的自尊却也难以舍弃。旁人说我出言不逊，我只是恐惧
为人看不起。如恶龙所说，勇士的梦想看来庞大，实则空虚。他徒有胆量，却无与胆量相匹配的能力。公主记起，是谁信誓旦旦已有万全之策，临到上阵却溜之大吉。我为了保全自己，只能想到走为上计，让旁人把我的位置代替。我曾以为自己能想到降服恶龙的妙计，事实却是我因为胆怯而避之不及。旁人只道我逢凶化吉，却不知道每每遇险，我都是不知羞耻的将同伴抛离。他自称策士，却无奇策，面对险境也不敢把责任承担。谨慎小心固然理所当然，但擅离职守，让他人替自己涉险，未免行不及言。公主回忆，是谁口若悬河，不敢直面当下，而只顾将过往的功勋炫耀。力战的收获证明我所言非虚，只不过如今我不愿与实力悬殊的对手为敌。趋利避害乃是人的本性，我早已功成名就，又何必为了报国而把身殉。无论他的经历是真是假，但于过去的荣光实在不值得自夸。看来他的精神早已腐朽，忘记了何为崇高与梦想，甚至以遗忘为荣。他们或许未能达成驱逐恶龙的使命，可是我除了自己的决心，只有这细剑一柄，又该如何同恶龙一较高下？我不过是王宫之中公主近旁的一名旁观者，在我眼中，公主绝非志大才疏、好高骛远，也绝非弃同伴于险境而不顾的薄情之人。公主的进取与勤勉，还有那金子般的梦想，都历历可辨。我尊贵的公主殿下，请不要再自轻，相信自己，相信自己的梦想，相信你一定能将那吞噬梦想的恶龙讨伐。这个世界也在回应我吗？约定的正餐时间就要到来，恶龙改称恶龙早已急不可耐。你一下午吃了不少零食，但这毕竟不能把正餐替代。零食到底只是零食，味道各异，也只能带来一时的饱足。更何况这些零食也谈不上美味，反而让我有些反胃。恐怕当下只有真正的金子般的梦想才能满足我的胃口。此时他悄声靠近，把恶龙观察，为了他所敬爱的那一位，他没有一丝惧怕。这不仅仅是为了与国王的约定，我只希望他的梦想能够实现，即使现在的情况看来一筹莫展。哎，恶龙的样子看来不同以往，他为何捂着心口喃喃？让我听听他的毒语。哎呦，我早该管管自己馋嘴的毛病，也不该把小人们笑去。现在肚子里好似搅海摧山，哎，哪里还有力气去和国王小人应战？
忠诚的侍从听罢大喜过望，赶忙将这消息与他分享。现在我的内心充满了勇气，能够自豪地将细剑拿起。请看，恶龙的心口处正是唯一没有被硬皮覆盖的弱点，称他现正虚弱，机不可失，时不再来。恶龙，为了王国的和平，我要向你发起挑战，看剑！啊，卑鄙的小人儿！公主舍身的一击，如他所愿，将恶龙给打败。只要不放弃崇高与梦想，世界的大门将会为我敞开。忠诚的侍从，也要感谢你一直以来的陪伴。你绝不应该是无名之辈。按照王国进来的封赏，我以为这样的称号与你名实相符。粉碎绝望的漆黑羽翼，圣才决断者之侍从，无名之人有了全新的名号。终于，在故事的最后，公主亲自将恶龙驱逐，王国的和平得到了守护。可喜可贺，可喜可贺。旅途中的收获。演出顺利结束了，感谢参加演出的各位演员，感谢观看演出的各位观众，当然还有旅行者阁下、艾蒙阁下，感谢你们热情似火的注视，就像恶龙灼热的吐息。是王女执剑记，这个嘛，就像三勇者其实有四个。总之，重要的不是手上的剑，而是心中的勇气的剑。说回正事，我们的演出顺利结束了，机会难得，想请旅行者阁下和派蒙阁下与剧团团员一道摄影留念，请不要推辞，来吧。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三、二、一，好耶！哇，你别太激动了。照片拍成这样了，真的没关系吗？没关系，留念当然要特别一点才好。再次感谢旅行者阁下。啊，夏日，美妙的夏日，欢乐的时光总是转瞬即逝。真希望这样的日子能像永不谢幕的演出。